好，再说一次，当然谢谢你配合，配合我。好好，不会啊，不会哭啊，不会哭啊，还没啊，还有很多很，还有很多也很有意义的歌，不会等到最后，很晚这一场。然后这首歌《海阔天空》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岛屿天光后面要接海阔天空吗？因为海阔天空的音比较高。哦，没有没有。海阔天空是音真的比较高，可是海阔天空它是香港学运的主题曲，所以我们安排把这两首很有意义的歌摆在一起。然后好，然后那时候香港学运的时候，他们有拿我忘记谁跟我说什么，他们有拿雨伞还是什么，有颜色雨伞吧。然后可是我就觉得，我拿一个有颜色的雨伞站在上面，这样太像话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，然后我也没带雨伞，知道吧？对，然后。